绽放映入眼眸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阿涛子欢哥，今天给大家开一个日本的丰城 F2500 Made in Japan， 这是烧油的。这款炉子有很多颜色，有绿色的、黑色的。我个人喜欢绿色的，女生就喜欢白色的。但是我买的却是一个黑色的，原因就是因为我的露营椅跟露营桌可以配一套黑化的系列。这炉子说我以为很小很小，但其实上也不是那么的小。其实这个有一个同款跟奈布户联名的，那个就特别贵，要贵了1000多块钱。反正就加个 logo， 我就没那么虚荣了，觉得这个就可以，很重。其实带出门应该还不是很方便的。哎呀，这个都磨掉了。你看新收到就这样。今天我们的专用煤油已经到了啊，取暖器专用油已经到了，所以我们可以正式的试用一下，从头至尾。因为这油呢，其实我还蛮不放心的，感觉放在这里可能会不太安全，但是我也咨询了，他们说没油，没什么事，还是比较安全的。首先把上面这些拿掉，易碎品啊，玻璃。点火需要4级2号电池，普通的小超市可能没有，你可以在网上买，或者是美团。20升的油，哇，好重。硬的插进去啊，软的塞这里。这个方法属于科学与不科学之间，有点像我们去露营充气的睡垫一样。A few moments later. 其实刚才有个小花絮，就第一次操作不小心把这个油放得太满了，到了危险的地步。第一次犯点小错，很正常。其实味道也不是很大，最好的就是在洗手间呢或者在外面把它油先加满再拿进来。油加满以后要浸泡20分钟，灯芯才可以点火。第一次切记切记。现在有20-30分钟了，这个窗再打开，3分钟的燃烧时间，要不均匀你可以碰一碰这个。好了，我试一下啊，打火要往这边拧。要拧到头，它会发出一个尖叫声。看到火苗了，还要2-3分钟才能充分燃烧。我这个是黑色款，不是彩虹的颜色啊，这个火苗它是分层的，其实是玻璃的折射。可以看到好像一段一段的，还是比较好看的。调大，你看，可以调小一点点。现在炉子基本测试已经很正常了，但是广州真的太热了，我坐在旁边已经出汗了。希望广州的天气能够尽快降温，然后邀请大家跟我一起来围炉考察。谢谢大家，继续关注阿涛子欢哥。